老树是大自然的宝，这个宝有真侪人喜意来遮佚佗，来遮做伙开讲。老树甲庄仔头有共同的记忆，老树的感情甲咱的土地受连结，未来要继续做伙见证咱的一代。云林县政府请咱珍惜老树，保护大自然的宝，成为社区共同的记忆。